大家好，我是安，今天是5月20日，明天是5月21日。520、521的发音与中文“我爱你”发音相似，是谐音。521，我爱你，我。爱你，我爱你，所以在5月20日、5月21日就被民间定为情人节。在这一天，许多恋人相互表达爱意。如果说在521或520的后面再加上13、14代表的意思就是我爱你一生一世，1314与一生一世是谐音。我爱你。一生一世，您听明白了吗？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就麻烦您订阅、点赞、留言，非常感谢。